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平。今天我们的主角就是鱿鱼。鱿鱼的话呢，可以有很多炒法，煎炸爆炒都可以，随你喜欢。可是呢，今天要介绍的呢就是蚝油索冻，也就是鱿鱼啦。这道菜呢，龙波 KL 我都没有吃过的，就来到了我岳母的家，就是她的拿手好菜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准备材料，就开始去做了。现在我们有的材料呢，就是鱿鱼1kg，葱呢就有3颗葱，大葱2粒，辣椒3条，6粒蒜干，还有2瓣蒜米。好，蒜干我们就要碾它的汁出来，然后备用。切成葱段，大葱切片了，小辣椒切粒。如果你买到小条的鱿鱼呢，你可以切圆；如果你是买大条的呢，你就切片，就一条状了。然后你切了表面的形状呢，就可以，可能它就会卷起来。然后我们再切比较大块的条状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要穿烫那个鱿鱼。穿烫太久呢就会硬掉，如果没有穿烫呢就会有臭腥味，就穿烫一下就好，才30秒吧。这些就是全部材料了，有水意。现在我们加入蒜米，先炒香它。现在我们加入洋葱，加入小辣椒。好，现在主角加入鱿鱼，然后加入2匙蚝油。后的话呢，还可以再加入多1匙或者2匙的蚝油，看你们的个人口味吧。再加入酸甘水、芥子水。最后呢，放入葱段，好了，就完成了，可以起锅了。好了，又到了我们的试吃时间，看见吗？鱿鱼是不是流口水了？是不是很香、很美、很好吃呢？又酸又甜，又一点点少许的辣味，哇，真是 yummy 啊！好了，现在我们话不多说，我拿个小碟来试吃，拿了个小盘来试吃。其实呢，你炒起来的话呢，你会感觉到你的口水一直在流，嗅到它的酸味，然后你的口水真的会一直忍不住。其实这道菜是很下饭的。好了，我们先来吃鱿鱼沙蛋。其实如果你还要再酸的话，你的鸡子可以放多些，可是这个酸度是刚刚好，真的你越嚼越香，而且你经过穿烫的鱿鱼，当然不要太久，然后再用来炒，哇，其实你的鱿鱼是有一些弹牙的，就有那 Q 弹的口感，而且还有那个带的那个酸甜，还有小辣的那个感觉，哇，真的好吃。
如果大葱你是个人喜欢的话呢，我个人是很喜欢，也可以吃多些，因为它蘸的那些汁，其实也是很下饭的，就是因为有了大葱的甜味，和少许的辣味，真的是太好吃了。最近这几天都在我岳母的家，所以拿手好菜一轮来，当然都不是我煮，因为就是要留着这些美好的古早味或者传统味道，所以就拍了这么多的影片。所以记得继续留意，还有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， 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好了，试吃时间今天就到这里了，下期见，拜。